OK，香肠派对，我来了。哇，火红的香肠来了，奇迹人偶女孩套装。最近我们造型给你们看一下哦，这些造型真的很漂亮，而且他们还会更新一些东西的。对啊，那我玩游戏我是希望说，多一点的互动啦，因为其实他游戏可以跟好友玩嘛。所以，我如果有好友的话，我应该就是邀你们进来。而且，它真的是更新了很多东西。而且，我当然，我觉得最值得期待的是它的，你看它里面的很多东西，有点像是王牌对决。对啊，就蛮多东西可以介绍的，从舞蹈到表情都有啊。然后，甚至就是说，它也有所谓的广场。你等一下哦，我换一下卡片，请他稍等一下好不好？我换一下那个，诶，他认识我吗？等一下，我再演，好，等一下，我们开始好了，我怕排不到人呢，因为等一下也要等嘛。凤梨头，这戏我真的觉得说很值得介绍啊，因为它其实蛮多。买东西可以给你们看的，对啊，安安，要的直接加我了，我怎么加你们啊？其实我也不知道我要怎么加你们呢，你们要怎么加我？可是很多人都可以取我的那个名字啊，请输入玩家证。哎，对呀，哎，那我其实我算是蛮抢先嘛。哎，等一下这位观众不久吧，我要退掉了。我们团队激动啊！他进来打什么字啊？他有打字吗？他没有打字啊！真的排很久，你们玩什么排很久啊？这你可以选择你的那个语言，像还有，哎，那闽南语都有，哎，太夸张了吧！欸，没有人要玩这个哦。要不然玩躲猫猫？他写剩4分钟是什么意思啊？哦，琪琪让我在这里啊。歌德卷发，新套装好像都在这里耶。更新算是蛮快的。金牌的有点久耶，要不然我们玩那个好了。来训练场看一下。就求身份卡，什么时候有这个东西啊？我来用火箭炮给你们看好了，叫你们用火箭炮射人。哎，其实这一招有点像迷你世界的那个哎。哇，他牙起来了！不要！我们除了用他以外，还要用别人。哎，等一下，这局怎么剩我跟他？这广场怎么只有2个人啊？可以去睡了，因为我今天拍片的时间有点晚。哈哈哈，他飞出去
恐龙耶。好了，我们这里先拍到这里啊，因为今天我今天比较晚拍片，先曝光了。